欢迎来到明星新闻 MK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玉娇继迪丽热巴九尾造型惊艳，与任嘉伦强强联手，大写的期待。玉娇继迪丽热巴九尾造型惊艳，与任嘉伦强强联手，大写的期待。迪丽热巴新剧造型让大家梦回《三生三世枕上书》，虽然都是九尾造型，但给人的感觉完全不一样。白凤九走的路线灵动可爱，但新造型走的是英姿飒爽，可塑性极强。不得不说，迪丽热巴的可塑性还是很强的，虽然是同样的造型，但给人的感觉不一样。迪丽热巴这几年一直很有话题度，和她本人的努力是分不开的，演技也有了很大的提升。同样的造型，不一样的感觉，对演员也是极大的挑战。迪丽热巴的五官十分立体，长相十分漂亮，对于很多造型都能拿捏，不至于让大家出戏。最令大家感叹的一点是，无论他搭档什么男明星都很有 CP 感。这次他的新剧《玉娇记》造型真的特别飒，感觉特别有范，一身王者气息，虽然妆容很淡，但依旧好看。这次的造型和服化道也很给力，没有什么特别雷的地方，服装和造型搭配的十分合理，看着特别和谐。有人说这次的造型看着像洋娃娃，说洋娃娃也不对，洋娃娃看着不会这么英气。白凤九的造型也很像仙女，但纪云禾的造型更像不食人间烟火的仙女，强强联手。这部剧迪丽热巴搭档任嘉伦，任嘉伦的古装造型也堪称一绝，两个人强强联手，这剧流量十分有保障。这部剧主要讲述玉灵师和鲛人的爱情故事，题材还是十分吸引人，观众对于这部剧还是有很高的期待。而且两个人似乎好像是对立面，所以势必有感情纠葛，两个人应该为了在一起也做了很多努力。任嘉伦的眼神还是十分有戏，这次大家也比较期待两个人的搭档。从两个人的搭档海报来看，很多人还是觉得十分配，但有的人却觉得两个人像姐妹。不过每个人的看法不一样，有的人觉得配自然，有的人叫的不配。喜欢两个人的观众朋友自然会十分期待这部剧的播出，有的人如果觉得这部剧不行，那不看就可以了，也不用开启对对模式。两个人流量还是很高的，光靠一张海报就引发了如此热议，也算得上未播先火。两个人的流量不容置疑，演技大家也不用太担心，两个人的演技还是不错，应该不能被大家吐槽。这部剧如果好看，还需要后期特效给力，现在预告里的特效略微有点雷，希望正片给的特效可以给力，千万不要因为特效让大家弃剧。值得期待，这部剧估计播出的时候说不定可以大火。首先题材很新颖，大家很少看到这样题材的影视作品。再一次选角还蛮符合，任嘉伦的古装造型十分令人惊艳，演技也不错，迪丽热巴十分有灵气，而且和谁搭档都蛮有 CP。两个人都算得上有流量的明星，两个人的粉丝估计都很期待这部剧。所以只要剧情不雷，特效给力，这部剧要想火基本不成问题。而且这部剧讲述的是男女主十分坎坷的爱情故事，但也有很多人性上的体现，对演员来讲也是一种挑战。相信粉丝一定十分期待这部剧，但好饭不怕晚，大家还是需要耐心等待。这部剧还是十分值得大家期待，说不定这部剧从一播出就可以创造极高的收视率，大家耐心等候这部剧播出就好了。虽然任嘉伦英年早婚，但这不妨碍大家在剧里磕 CP。 任嘉伦和迪丽热巴看着还是蛮配的，看两个人的合照也丝毫没有违和感。至于这部剧究竟能不能火，还是需要等到播出的时候来看，但大家现在期待一下也可以，按照目前来看还是很有看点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